自心歸命禮，莊王毓秀，受帝命而誕生，校剪南陽，奉敕旨而救劫，尋聲感應，動念垂慈，聖德昭彰，元功莫測，悠顯超蘇，而蒙恩濟道，品物咸賴，而何謂生成？外道養醫，邪魔歸征，大悲大願大聖大慈，尋聲救苦救難，隨心消厄消災，碧樂洞天帝主，圓通自在天阿在。